大家好，我又回来了，大家有想我吗？我是你最喜欢的中文博主 Lilian。Hello，话说我做了新的美甲耶，好不好看？因为是冬天了嘛，我觉得要做一些这种比较鲜艳一点，但是又比较暗色调一点的颜色。夏天的话，我会喜欢清爽一点的，比如浅蓝色啊、浅绿色这种很夏天的颜色。到冬天呢，就要换冬天颜色了。可能女性观众朋友们会了解我在说些什么东西，男生看看男生的审美吧。不过这次我把指甲留的好长啊，不是很方便，因为我平时会用电脑比较多，那其实这么长的指甲打字非常的不方便。但是我就是很久才会留一次这么长的指甲，所以就算了。Anyway 啊，今天我好热，稍等，因为不是说冷空气下来了吗？天气这2天是有点冷，对我来说啊，对个南方人来说，我觉得是有点冷的。就还是虽然睡衣还是薄薄的短袖，所以平时睡醒起床了就会套上刚才那件毛毛外套。优衣库你值得拥有，又便宜又好穿。童装，对，我一般买衣服就是买这种比较实用的衣服，就是会去买优衣库的童装，因为我小嘛，比较个子也矮，就比较小个子，然后优衣库的又大童装，它有160、150的，Why not？又便宜，是不是？而且我是挑着它打折的时候去买的。你值得拥有。就如果是跟我一样是矮个子、身材比较小个的女生的话，我真的比较推荐大家去买优衣库的打折童装大童，性价比非常高啊。对了，讲了这么多，颗痘。这2天不知道是不是天气变化啊，不过皮肤好一点了。就是之前2天的话，换季我的皮肤就会敏感，要好好的，什么东西都不能用那个是啥？施乐肤，用施乐肤的那个润肤露去修复皮肤，对，什么东西都不能用。不过虽然我平时也是什么东西都不用的，我太懒了，各位。好，不好啰嗦。那今天我要跟大家也是分享一篇帖子，这个帖子写的是关于审美的 taste。对，那教育中几乎被忽视的底层能力，审美，是吗？我也不知道，审美这种东西，我觉得会更加偏向高级教育一点了。而且审美是很私人的一种东西，有时候一个人他可能甚至不太有审美。我觉得审美是非常需要培养，非常需要一个环境父母还有你学到的东西去培养的一个东西。那有些人他甚至自己是没有审美的，他就是人云亦云，说别人说这个好看，或者说今年流行什么，他就会去喜欢，并不是真的自己喜欢这个东西，就是只是说哦，身边的大家都说这个好，那我就去觉得这个好，这样子。我不太喜欢这样子人云亦云。对了，大家，今天我很难得在白天给大家录视频，所以外面超级吵。现在是因为我们小区现在是工人们在换垃圾桶，所以现在声音比较大，就是倒垃圾、换垃圾桶、集垃圾的那个声音。还有我们家最近附近一直在修路施工，超级吵，就是那个打桩机，不是打桩机，反正就是挖地的机吧，在掘那个地，好吵，超级吵。像我这种就是会感官过载的，我真的是24小时有20个小时在戴着耳机、戴着耳塞，受不了。OK，在教育中，我们常把注意力放在成绩、技能、竞争力上，却很少谈审美。确实，对啊，没错，这个滋的声音就是它那个机器在移动那个垃圾桶声音啊，大家不要介意。却很少谈审美这件事情，没错，因为我们一般是素质教育的话，素质教育嘛，
考试成绩啊，学到的东西啊，这样子。审美的话，我觉得你学美术、学音乐的话，更能培养你自己的审美，是不是？但是这几个科目的话，我不知道在国外怎么样，但是在国内的话，它是不被重视的，除非你是艺考生，那你会专门去学习这几项内容。但是素质教育的话，不怎么把这几些艺术类的学科当做是一个必须要培养，就很重点去培养的内容。但真正决定一个人一身气质、选择与幸福感的，不是分数，而是他是否拥有分辨美与不美、真与伪的能力。审美不是装饰，而是教育中最被忽视的核心能力。这个我真的不知道，但是审美，我觉得一个人气质的加成跟你的审美有很大的关系。比如你的穿搭，比如你喜欢的东西、喜欢的风格，还有你的发型啊，你的谈吐，你房间的装饰啊，就是个人的气质吧，我觉得。第一，审美的底层逻辑是分辨力。话说，我这2期的内容啊，我跟你们讲，就是如果是有关这种我分享帖子的话，它用词这些会更加的书面化一点，会更加的高级，更加的书面化一点。我觉得学到了 HSK 5、6级的朋友们可以学习一下这些用词。就虽然它可能不那么口语化，但是它是偏高级一点的用语，就会怎么形容呢？就是你学英语也是你口语化一点的，也是当然可以正常交流，但是你学深入一点的，更加高深一点的词汇，更让人很惊讶，会让人觉得哇哦，你的文化水平很高哦，你会学到这么高深的词汇哦，这样子的这种感觉。真正的审美不是简单的说出哪幅画好看，而是能分辨什么是好的，什么是糟的，就糟糕的，什么是坏的。你能在混沌的世界里保持自己的取向和标准呀？对，就是我跟你们说的追流行、追潮流这件事情嘛，就每年它肯定会有不同的潮流，那有些潮流就很奇怪，不适合自己的。那有些人他不知道，他不能分辨，他觉得就追流行这件事情上，有的人他没有审美、没有分辨力的话，他可能就会说哦，追潮流啊，追流行啊，可能这个一点都不适合自己的，其实，但是他不知道，他就穿上身了。比如衣服啊，有些人不适合阔腿裤啊，但是这几年他就是流行阔腿裤啊，那怎么办？那有些人有分辨能力的，他就知道不适合自己，他就不穿，不追这个流行。那有些人他没有啊，那他就是穿上去又不适合自己，不好看，那是说今年流行啊，这样子，巴拉巴拉巴拉的，是吧？我觉得是这样子的，有分辨能力啊。有审美的人不会因为别人都喜欢就跟着喜欢，更不会因为别人都不做就不敢做。我觉得这种更加是对自己的一个清晰的认知吧，就是什么适合自己，什么不适合自己，非常了解自己。但是老实讲，真的是老实讲，有些人就是连自己都不了解自己，就连自己到底适合什么，喜欢什么，连自己都不知道。我觉得有点可悲，就去迎合别人，但是却不知道自己到底喜欢什么东西，这种事情有点可悲。那这种分辨力本质上是认知能力，认知高的人审美不会差，因为我不知道，我没有说话，这个是帖子说的，因为他们能看见事物背后的结构和价值。认知低的人，即使学历很高，收入还不错，审美依然可能很糟，因为他们只是机械的接受信息，没有能力去筛选、提炼、判断。你们觉得呢？是这样子吗？因为这个确实是很神奇的一件事情，就是有些人他可能很有钱，但是他审美很糟糕；有些人他可能家境不咋地，但是他审美却意外的好。所以我觉得这个跟家境是没有关系的。我也不知道这个怎么培养。我真的，我又来自夸一下了，我是审美非常好的一个人，但是我忘记了我是怎么去培养这个东西的。
我觉得可能有可能是我小时候疯狂迷恋美术史啊，就我喜欢历史，我非常喜欢历史，特别是古代史，我会疯狂的去，我会去学习哲学，学习心理学，学习美术史，还有什么音乐史，这两个我超级喜欢。然后还有什么？然后音乐啊，音乐这种看个人吧，我觉得喜欢的音乐这个不太算。那美术啊，对啊，画画啊，这种东西啊是吧？我小时候就疯狂汲取这些内容，可能就是提炼，然后内化成自己的东西了。因为这种东西，我觉得是你一开始是一张白纸，然后你疯狂的学习之后，你会挑到你自己喜欢的某一个流派、某一个喜欢的画、某一个瞬间那样子，那你就会去更加深入学习，更加把这些知识内化，因为你喜欢嘛。你会想把它收为自己的知识体系里面。那你越学习自己喜欢的内容，你就会越来越去创造出以自己喜欢东西为体系为基础的东西去发散，去更加发散地去了解和创造出自己适合自己喜欢的内容和自己喜欢的所有东西。不知道大家有没有 get 到我说什么？有点绕啊。第二，没有审美的孩子长大后会怎么样？生活上，他们很容易被安排，别人说什么好，他就照搬；别人说这样对，他就跟着做，没有主见，没有想法，没有选择。这种是没有主见而已吧，不是没有审美吧？这是，不过也很难讲哈，因为你一般没有主见的话，你很难有自己的喜好，那很难有自己的审美啊。是不是？你们觉得呢？这个我真的很难去下定义去说，因为我觉得这个有点太绝对了，不太认同。在人际交往中，他们也是很难判断朋友的质量，缺少边界感和感知力，无法判断和谁在一起自己的状态是积极的，容易被表面的亲密吸引，忽略深层的价值契合，在关系里反复受伤。不知道啊，错错错，不认同，不认同这段话，不认同，因为这跟你的审美没有任何关系。比如那些美术生、艺术生，他审美非常好，难道他就不受伤了吗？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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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不认同，不要听这种话，假的，no。更隐蔽的是，他们往往没有自己的观点，表达能力也弱，只能复述别人的结论，在职业发展、人生选择上常常受挫。我觉得这帖子太绝对了，就是他会把审美这种东西放大，太放大了。因为我觉得审美就单纯只是你锦上添花的一件事情。我认为审美就单纯只是锦上添花的一件事情，他把审美去跟你人生选择做挂钩了。其实这个没啥关系的，审美只是说你会更知道自己喜欢什么东西，那你最多就是说你在人生选择上面，你知道哪样东西我是喜欢的，那我就去做选择，那不一定说我得意了或者受挫了，是因为审美的关系。表达能力弱、复述能力弱，这个也不是哈。你会看到很多艺术生很内向的，讲话结结巴巴，但是他艺术能力、艺术涵养非常高，所以我觉得这里不太对。哼。第三，为什么说审美素养是顶级能力？学历、收入是主流价值观里的能力指标，但它有片面性。审美不同，它是认识的直接体现，一旦形成，就塑造了人一生的底色。我觉得这个也不行啊，不太认同这种东西。我觉得你人一生的审美是不断的变化的。当然，你可能会说，因为这个审美还没有彻底的形成，你的这个审美观还没有彻底的形成。但是我觉得你的一生的审美确实是在不断的变化的。比如说，你有可能今天你会喜欢，比如哈，你在年轻的时候，你审美非常好，但是你会喜欢更加大胆、热烈、奔放一点的这种风格。那到你中年，你整个人沉稳下来了，你可能会更加喜欢一些比较冷静内敛一点的风格，是吧？我觉得这种不能说你审美不好，你这两个审美都非常的好，非常可以，但是就是走的不同的风格，是吧？不认同。你可能见过这样的人，学历一般，收入普通，但生活有质感。
朋友关系稳定，工作选择精准，甚至在困境中也能保持松弛和韧性。这不是运气，而是审美的作用。不行啊，这句话很搞笑，这个帖子就很搞笑，它夸大了审美的作用。对，它夸大了审美的作用。他们有强烈的主体性和判断力，这个是对的，没有错。但是我觉得审美它真的只是一个锦上添花的东西。你的主体性和判断力才是基础，去形成你审美的一个东西，而不是审美是基础。它本末倒置了。对，这个帖子它的逻辑不太通顺，是吧？我跟大家讲，你们一定要把自己的逻辑思维给锻炼好，不然呢，你一些看上去很有道理的东西，乍一听很有道理，你仔细的去思考，仔细去推敲，根本一点道理都没有。这篇帖子就是我乍一看好像很有道理，好像 OK，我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现在仔细的每一句的去提炼一下，去分析一下，才发现讲了什么东西。OK， 知道什么值得投入，什么必须放弃。他们的世界观清晰，不容易被外界裹挟。对，我觉得这些更多的是你对于自身的了解和对自身的一些判断，就更加去了解自己。这一点审不审美的没有关系，但是你一定要去更加的了解自己，知道自己喜欢什么东西，不喜欢什么东西，这个是最重要的。反过来，那些审美差的人，即使成绩好、收入高，也可能郁郁寡欢，状态混乱，把生活过得一团糟。哼，如何判断孩子是否有审美？一，是否有自己的选择、喜恶？比如面对买衣服、书籍、音乐，能说出我喜欢它哪里，并且不受别人观点的影响。我觉得这个是对自己的清晰的认知啊，跟审美没有关系。看他是否有秩序感，对空间、时间、关系都有秩序感，知道怎么让房间舒服，怎么安排节奏，怎么让关系更舒适。我觉得不单只是孩子啊，作为成年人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必修课啊。看他是否会表达，能表达哦，看他是否会感受，能表达，能观察到风景，感知到别人的表情和语气，并且能用语言表达出来。表达越真诚越细腻，内在审美就越丰富。我不知道，这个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讲。我觉得这个跟你自己的语言系统有关系吧，跟审美没什么关系。就是你的语言系统，你的词汇量越丰富，你就越能表达出来你想要表达的东西啊，而不是说，对，我觉得跟你自己的语言词汇更加有关系吧。不行，这篇东西有点奇怪，大家觉得呢？大家觉得呢？那最后结论啊，审美从来不是锦上添花，而是底层能力。No no no，这里我就说了，审美它就是个锦上添花的东西。这孩子能确认自己幸福一生的内在秩序和自由。OK，结束。大家觉得呢？大家认为这篇东西说的怎么样？就只能给他们评论不了，评论不了。我看一下大家那些人是怎么个评论哈，我看一下，美也是权力意志的一种表达。哎，跟你讲，对对，我觉得这个观点，不知道大家就可能中文的话说的，大家不知道大家能不能 get 到它这个意思，因为这个意思，美也是权力意志的一种表达的话，我认为啊，就是你现在就好像另外一句话的，历史是胜利者书写的。美、审美、流行、潮流，所有的这些东西都是权力者的一种权力的影响力的扩散。对，比如，我只是说比如西方的审美，卡戴珊审美，卡戴珊审美，你们知道我在说什么就行了。卡戴珊审美就是一种权力意志的表达。对，我觉得这个点很好啊。为什么？生活美学能力也很稀缺。对呀，没错。审美和财富没有直接的关系啊，absolutely，绝对的。审美，当然了，很多人说你还在，我觉得这个就是那个什么，
生理需求不是有那个什么？等一下，我搜一下生理需求，马斯洛需求层次，对，就是它。马斯洛需求层次理论啊，生理需求这个是最低级、最基本的需求，什么水、空气、睡眠这些维持生存的必要条件。这个我觉得审美它是太高端了，审美这种东西，它绝对是在需求层次的最顶端，金字塔的最顶端。我觉得它是属于自我实现需求的那个部分了。那其实有些人他连生理需求、安全需求这些最底层的需求都没有办法去满足的时候，你审美这种东西就不要说了吧。我觉得其实有时候是对一些底层人民的一些嘲讽，不太好。所以我从来就不觉得审美它确实是个底层的需要很核心的能力。我觉得更加核心的能力是你培养对自己的一些了解，这样子太高高在上了。我觉得我不喜欢这样子。你有时候你得到一种东西，你就去嘲讽没有的人，太高高在上了，太傲慢了，不要这样子。而且你说中国才发展多久是吧？美育，我觉得现在是越来越多人去重视这个东西了。但是你说西方世界它发展了这么多年，他们的美商就相对比起来确实是会更加的高。你看说学习一些更加艺术方面的内容，什么美术史啊、音乐史啊，就学习这些东西，一般都是会去西方国家的一些大学去学习，对吧？特别是古典乐这些东西。大部分父母没有美育的概念，小孩刷短视频把前额叶弄坏了，注意力都没有，就失去审美的基础。我觉得没有关系，我也是 ADHD，审美好跟注意力没有什么关系啊，大家。在巴黎、纽约、维也纳，常看见整班的小学生去博物馆。文化背景不一样，对事物的理解会有差异，比如对崇高、对歧视的理解。其实我们也有啊，只不过大城市不一样啊，是吧？我们家这边经常去海边、去公园草地上面放风啊，都有的。但是大家教育体系不一样嘛，可能那边小学生他们会。可能西方世界学校的学生们，他会更加注重艺术的培养，这样子吧，我觉得很重要的，确实很重要。但是每个国家它教育体系不一样，这句话有没有可能教育是为了让你成为螺丝钉？为什么要培养你有那么多想法？笑死我了！居然很多赞同的，其实不知道咋说，这个帖子让乍一看确实是很有道理的，但是经不起推敲，真的经不起推敲。大家一定要培养自己的逻辑思考能力，知道吗？这篇帖子经不起推敲，跟审美没有半点关系。他真的，我觉得他这篇帖子他说的，你的这个基础的这个能力，就只是对自己的一个良好的认知，跟审美无关。对，这个很有争论，这个我很喜欢这个 taste 就是审美品味，这个就是你有就有，没有就没有，就这么简单。这是一个位于法国的朋友评论的内容，然后下面说都在法国了，还能说出这种话，不证明不是这么简单。这里呢，对，我先没有说后面的内容，大家认为这句话对不对？就是品味这种东西，有就是有，没有就是没有，它是一种很个性化、更私人化、很个人化的一种东西。有时候你是怎么去培养，你都 get 不到。那有些人他就是天生很有天赋的，他就有这方面的 sense，有这方面的品味。然后这个贴主就是说，咋的？我就是做设计师的，做了10几年了，有 taste。有 taste 有品味的，做第一年的就有，没有的做到第10年也没有，就是这样子。真的，我觉得这个跟你天赋很有关系，大家觉得呢？我觉得就真正的品味这种东西，我觉得很吃天赋，确实跟这个评论说的一样。Taste is a kind of intuition，对，这也是我比较赞同的一个观点。你有就是有，没有就没有。然后有人问我，很好奇，这东西是天生的，还是可以在童年时期培养的？这个人，我觉得他们两个说的意思就不一样。就是反驳他的人呢，说的是审美这种东西从0到60分可以培养，
就可以去通过各种学习、各种的内化，去后天就你成年了之后去培养你的这种及格线上的审美。但是你从90分到100分这种东西，就是有些人他就是天生的，会更加对审美这种东西触觉更加的敏感，更加这方面更加的有天赋，更加的去知道怎么样就是好的，怎么样就是好看的，怎么样就是美的。那有些人他就是学死了，他都学不到这种程度，就这样子。对，我觉得他们俩反驳，他们俩说的就不一样，不是一个东西。所以我有时候觉得网上的吵架会很神奇，就是你看见他们在吵架，但是他们其实各说各的。你作为旁观者，你能很清楚的去了解说，哦，他们讲的就是两个东西，为什么吵得起来？好神奇哦！有些人就说唯天赋论这种东西啊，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其实各有各的道理吧。我觉得他们俩说的方向就不一样，这都能吵得起来。好吧，好吧，好吧，我很喜欢看，我有时候看见一些很有争论的内容的时候，我很喜欢看他们的评论，很有趣，发掘到更多不一样的观点。大家也可以试着这样子无聊的去试着这样挖掘一下，好吧？OK，那今天就是我们这一期的内容了，希望大家看得开心。反正我看得很开心啊，我觉得他们吵架好有意思啊，就真的是这也不是吵架了，就是在辩论嘛。没有在骂脏话，没有在那样子，就是在辩论，我觉得很有意思，看见不同的角度、不同的视觉、不同的观点。好，那今天就是这期的内容了，感谢大家的收看，那我们下期再见了，拜拜。